大家好，我是乐乐妈。胡萝卜的营养非常的丰富，也是我们餐桌上很受欢迎的食材之一。胡萝卜的维生素 A 是骨骼正常发育的必需物质，有利于细胞的生殖与增长，所以我们可以经常做给孩子吃。今天就用胡萝卜和大家分享一道非常营养好吃的做法，不但做法简单，而且营养特别的充足，好吃下饭。我们先把胡萝卜皮削去，然后把根茎切掉，再切成滚刀块。胡萝卜汁脆味美，营养丰富，素有小人参之称。冬季的寒冷让很多胃寒的人满腹无奈，而胡萝卜中所含的维生素能够在人体内转化为维生素 A， 它能够增强人体的耐寒能力。不仅如此，维生素 A 对皮肤的表皮层有保护作用，可以使我们的皮肤柔润光泽有弹性，因此又被称为美容维生素。所以啊，秋冬季吃了胡萝卜的好处数都数不完，大家可不要白白错过了哟。放入料理机中过后，我们加入100毫升清水，这样可以使它打磨得更顺滑。打成胡萝卜之后倒入大碗中，先放在一旁。现在我们在碗中倒入3个鸡蛋，用筷子充分地搅拌均匀。然后再加入一勺白醋去腥，一勺盐增加底味，再次搅拌均匀。然后用漏勺过滤到胡萝卜汁中。现在把胡萝卜汁和鸡蛋液充分的搅拌均匀，再把平面的浮沫用勺子擀到一边，然后打出来不要。现在盖上一张保鲜膜，整理平整。然后我们用牙签在上面扎一些小孔，方便透气，这样蒸出来的鸡蛋会更加的细腻滑嫩。然后放到蒸锅中，盖上盖子蒸15分钟。这个时间我们准备一块五花肉，先切成薄片，再切成细条，最后切成小碎丁。装入盘中备用。几朵香菇清洗干净过后，切片切条，最后也是切成小碎丁，装入盘中备用。半个红椒清洗过后，我们也是一样的切成小碎丁，装入盘中。然后我们再准备一块生姜，一根大葱，生姜切成条过后，最后切成姜末。大葱切成葱末，和红椒撞到一起。先在锅中烧油，油热后下入五花肉翻炒，煸炒出油脂，然后下入红椒、生姜、大葱丁，翻炒出调料的香味。现在下入香菇，翻炒至香菇断生，然后倒入热水，大火烧开。这时大家可以跟着加入食盐、鸡精、生抽调味了。最后我们再加入半碗水淀粉，把汤汁煮至粘稠，像这样就可以关火备用啦。现在我们的胡萝卜鸡蛋羹就蒸好了，可以出锅啦。蒸的时间不要太长，不然口感偏老就不好吃了。现在我们用小刀把胡萝卜鸡蛋羹划出格子状，
这样料汁就会渗透到底部，可以方便入味。现在我们把料汁浇在上面，再撒上一点葱花，增香点缀，这样美味的胡萝卜鸡蛋羹就做好了。好香呀，滑嫩 Q 弹，特别的好吃，热腾腾的浇在米饭上实在是太好吃了，营养也是非常的丰富，味道好而且易消化，家里有老人小孩的都可以经常做这道菜哦。喜欢的朋友就收藏起来试试吧，如果我的视频对你有帮助的话，请您给我点个赞吧，每天都会分享不同的美食视频，你也可以关注我，我是乐乐妈，我们下个视频见。